接下来，我们邀请到了台北市大安社区大学的张淑荣老师，他要为我们演出个人的吟唱唐朝白居易的《琵琶行》。张淑荣老师，请。琵琶行，作者白居易。心用江飘也送去，红叶蝶花秋色色，主人蛤蟆曲在先，有酒欲饮不关弦，醉不醒还惨将别，别是茫茫江浸关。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还。心弦暗问担家水，琵琶声天摇故地。一山相君要相见，添酒会殿中开颜。千呼万唤始出来，又不必百般假面。转着我弦三两声，离声曲调现幽情。弦弦一声相诉，诉变心不得志。地味伸手熟熟等，说尽心中无限事。天龙万点我休听，错位艺上好良药。大弦折折如旧，小弦切切如丝鼓。折折切切错杂弹，大珠小珠落玉环。干官言语花地汉，有月转流水下滩。水转两色凝结，凝结不通相渐歇。别有忧愁暗魂声，此时无声声又声。阮兵查破水中兵，铁骑夺出得枪名。曲将愁拨动心弦，书弦一声如裂别。东山西风悄无言，一见江心秋月别。
沉吟风波插片中，整顿衣裳去念用。自言本是经生女，家在下马岭下住13学得第8成，连续高峰第一步，曲把情到现在好。总是每比秋两度，我连小径点头，一曲风萧不敌数。点头问悲结水，也是乐君。还酒窝，今年欢笑后，明年秋月春风定寒冬。地做着君儿一事，无去调来颜色歌。文前令落雁马戏，脑袋家族上人夫，上人中你轻别离，见我休了莫插去。去来江桥收空船，绕船我命江水寒，夜深忽梦少年时，梦体。总泪红难干，我们比把一叹息，又问此句中寂寂。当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经相识？我将可怜事地经。得个我便心用心，心用得铁木音乐，将水不问是着心。自君本港得是红路可着了的心。其间但无问何物，多见体现冤爱面。春江花调秋月夜，往往出酒还独倾。起舞山歌春笛，刀答眼为天。今夜问君比把语，如天仙阁你见面。莫使
敬这单一曲，为君唤作琵琶弦。今我出言，两九日，曲折曲弦，弦转急，切切不是向前行，愿做中，愿该掩起。做中去下水做得，江州数码青山斜。谢谢，谢谢，真的是有超强的记忆力，佩服哦。